第9屆10大中文金曲頒獎音樂會嘅門票收益盈餘係55萬元，由廣播處長張敏儀太平紳士交予公益金籌委會主席韋伯樂先生。第9屆10大中文金曲頒獎音樂會，大會司儀鄧藹霖、鄭丹瑞、張瑪莉、梁家輝、車淑梅、伍嘉蓮、林珊珊、麥潤壽。各位觀眾，各位收音機旁邊嘅朋友，多謝大家參與同埋支持第9屆10大中文金曲頒獎音樂會。剛才一大班年輕朋友已經以佢哋嘅活力象徵住本地樂壇嘅一股衝勁。講到勁，我哋司儀陣容由去年嘅4位增加到我哋今晚嘅8位，此所謂第一勁。第二勁呢，就係今晚嘅獎項由去年嘅20個增加至到21個，表揚樂壇台前幕後嘅功臣，我哋絕對不遺餘力。講到力，有力出力，有錢啊，梗係出錢啦。各位在座嘅朋友，今晚亦都係出錢嘅一份子，所有嘅門券收益盈餘，今晚係撥捐公益金嘅。講到金，我哋今次得到嘅善款呢係超過55萬嘅，多謝各位。可以話第9屆10大中文金曲頒獎音樂會，無論對香港嘅樂壇、香港公益都係關懷備至嘅。講到關懷樂壇嘅新一代，更加需要我哋嘅關懷同鼓勵，所以我哋係設有最有前途新人獎金銀銅獎。今年湧現嘅新人係過去9年嚟最多嘅一年，總共有17位歌手或者組合參加角逐。經過投票進入決賽嘅呢，就有6位歌手或者組合嘅。呢一班新人一定要由我哋2個介紹，何以見得呢？淨係憑我哋嘅高度，已經象徵咗正在發育緊嘅新人呢。哦，贊成贊成。進入最有前途新人獎決賽嘅有郭小霖、上山安娜、太極樂隊、Raiden、倫永亮，同埋首先出場嘅達明一派。要跟着穿過沉醉的都市，跨看到是夜裏的街道，最分鐘車廂裏嘅客全也不知道，佔據我是夜裏的呼號。在疲倦殘食逃避壓迫中，繼續去路，劃過了千重霓虹，夜幕盡默然流動，我已覺冰冷又凍，在夏中奔流無窮，是寂寞盡情如龍，理智失去自控，我亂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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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卻一空。咁多位你好，多謝劉以達、黃耀明嘅2人組合達明一派，唱出佢哋嘅作品《迷惘夜車》，跟住為我哋演出嘅係倫永亮《愛在無限遠方》。愛在無限遠方。我有天天浮雲盤邊，雲下帶走一切愛舊風，隨着我飄，人在燃燒，從萬里輕輕腳步後，昨日緣復再消失，明日見我怎不得將我地轉開，差不多走到盡頭。我以愛向，共聚幻想，時代慶祝。
又見幻影，帶出心中多理想。以下一個組合為我哋帶嚟吸煙的女人嘅係由陳德章同黃耀光組成嘅 Raiders。獨自駕車與寂寥隨處蕩，他慣了靠吸煙替代獨自談話，墨綠眼鏡隔絕陽光，不想遠航，不需亮光，因他拒絕期望。點起一張想見的臉，似得斜後於，即出一張摸不到的臉，倒影到後鏡內。但落水身襯着紅黃燈號，車裏暗笑的他，會淡沒在長路。豔麗眼睛看着紅燈，心總抉擇，偏偏要等燈光變換迷陣。消失一早風疏了的夢，消失裏相依，接觸一張摸不到的臉，身邊往事都是。冷卻了的煙，去用力撞擊。多謝 Raiders 一班志同道合為香港樂壇而努力嘅朋友，組成擁有最多成員嘅太極樂隊。佢哋7位成員都有共同嘅目標，喺音樂領域裏面，相信絕對唔會迷途。去百年的海港裏，變失落與悲傷，無盡笑容已失你夢，像我一樣夢已空。身邊的一切已腐化不懂得珍惜，明日我怕只向無從將一切放低，而劃算破裂。無用再討厭俗世事，若你擔心今天一切，可否他朝改變後再提？其實你心底，無用再假設萬個例，留待這陰影消失以後，聲音之中不需傳遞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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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傳遞。多謝太極樂隊，跟住我哋有另一位角逐第9屆10大中文金曲最有前途新人獎嘅歌手，充滿活力嘅小野貓上山安娜。太多變遷，孤單小野貓，悲傷小野貓，寂寥中像和風，苦痛中賽跑。孤單小野貓，悲傷小野貓，途中了氣力，難得曠野，為你逃脫光線，落在他的選擇。最後一位進入最有前途新人獎6場嘅歌手，即
替本年度一位可矚目嘅歌手郭小霖，全電美人。前面的他，你放槍我便穩，誰人遇到他都變得似熱心。全是美人，全是眼神，潛在夜之中，他眼波鎖我心，然後令低溫的腦波都發暈。全是美人，迷惑世人。如電子放於我手，他為何又如